最近这个俄罗斯的电商平台 Osam 很火，但新手刚开店不懂得怎么去布局，不知道如何选适合自己新店的产品。如果你去选这种热销产品，你就斗不过那些老店。我们要找到那些转化容易并且有潜力的产品。推荐大家点开这个门拉的 Osam 数据，点击这个潜力产品出来的这一个榜单，就是它具有那个转化潜力，以及它的市场的开发程度还不高的，还可直接寻找货源一键产品上架。那么里面有很重要的一个环节，就是怎么去给产品定价，上面就有一个定价工具是免费的，输入产品基本信息就能一键生成它的产品售价。如果想要这个工具的，可以点个赞，我在评论区免费分享给大家。